乔治，还是你拿着钥匙吧。姐姐，我怕钥匙丢，还是你拿着吧。我也怕钥匙丢呀，这可怎么办呢？哎，有了，咱们把钥匙啊藏在这里，然后回家的时候上这儿来找钥匙就可以了。姐姐，你这个办法可真好，可以玩去喽，不用担心钥匙丢喽。乔治，开门。姐姐，钥匙在你那儿，可没在我这儿。钥匙没在我这儿，一定是让你弄丢了。不对不对，让姐姐弄丢了。乔治弄丢了，姐姐弄丢了。等等等等，咱们好像是出去的时候没拿钥匙，钥匙让我藏在，哎呦，藏在哪儿了？对呀，你把钥匙藏哪儿了？赶快好好想一想。你帮我一起想呀。我不知道，我也不知道钥匙放哪儿了。哎呀，这记性。